走进1937年10月27日的上海，全上海的人心都为苏州河北岸的一座仓库所牵挂。四行仓库从一处普通的银行堆栈成为了民族精神的符号，因为它是八月淞沪会战以来闸北最后一个抗敌堡垒。四行孤军为了掩护中国军队主力的撤退，誓死与四行仓库共存亡。他们表现出来的忠勇无私、视死如归的精神，重新振奋了中国军民因淞沪会战受挫而下降的士气。避难租界的中外人士聚集在苏州河南岸观战，桥头、街边和屋顶都是人们瞻仰八百壮士和四行精神的去处。观战人群实在太多，为了防止市民被对岸的榴弹击中，沿河地带都设置了路障。公共租界派出了士兵巡捕，时时维持秩序，驱散近距离观战的人群。观战人群中有中外新闻记者在拍摄对岸战况，随即消息就会随着新闻照片和电影拷贝发往世界。他们用电影镜头记录这最后一块阵地，向全世界进行现场战事广播。也许人群中能遇见著名的摄影记者王小婷、电影人黎明伟，也许在新闸路桥附近还能邂逅一样在北望观战的作家王统照，他一定有满腔壮阔的激情想要表达。十月二十九日从新闸路桥头观战归来，他写道：“隔河岸多少激热的心与各色的眼目都一样跳动，有人处都听到他的誓词，中华永在，保护我的国土。”日军很快占领了四行仓库西侧的上海银行仓库，并在楼顶向四行仓库发起猛攻。四行仓库建成于1932年，是一座崭新又坚固的钢筋混凝土建筑，但很快就在炮火中千疮百孔。它的地理位置非常特殊，位于上海华界与公共租界的交界处，隔着苏州河，南岸是公共租界，仓库东面也属公共租界管辖，所以日军只能从西面和北面发起进攻，易守难攻。并且因为紧邻苏州河南岸公共租界的煤气罐，所以日军更不敢以空袭和重炮进行进攻，这也为四行孤军的坚守带来了有利的条件。死守四行仓库的八百壮士实际上只有一个加强营的兵力，414人。到11月1日，四行孤军奉命撤退进入租界，卡车行经之处，上海市民夹道欢迎。孤军将士们以自己的壮举书写了中国人民不畏强权、英勇抗战的精神，赢得了全世界的同情与尊重。